这个顾老太太哪来这么多粮食？慢走！刚刚不是让你们说好了，你敢抢夺的东西，会遭天打雷劈的！扎三，把人还给我！于长，我现在正在集合队伍，要找您报仇呢。我正等着他呢，您手下就这么一支警备队，和自己人打完了，将来怎么对付日本人呢？连长，赵团长和钱团长开拔了。什么？周一至周五晚间六点，红高粱。